狂风猛吹，暴雨不停，天空发出巨响。往山一看，竟然当街下起瓷砖雨。大楼外墙瓷砖剥落，从高处坠落，猛砸地面，碎片散落满地，吓坏目击民众。还经见一旁的广告看板也被吹到原地起飞，路上疯狂翻滚。镜头转到离岛，也吹起惊悚狂风。歌仔戏演员站都快站不稳，顶着狂风搏命演出，后方的布幕已经被吹到疯狂的摇晃，下一秒演员跟观众全部吓坏。抬头一看，整个舞台的木棚被掀起往空中飞走，这下是真的开天窗了。演员们吓到赶紧退场。而在桃园的大南市场，阵风连连，镜头跟着狂震，店家雨遮死命撑住。轰的一声，整座铁皮雨遮应声倒塌，连同上头的2座水塔也一起重砸地面，炸出水花。一旁的民众差点就被砸中，吓到连连后退。而这恐怖景象还不止这里。桃园泸州有民众目击屋顶的铁皮被整片掀翻，啪啪狂打，下秒整片喷飞往地上猛砸，而一旁就是高速公路，民众惊声尖叫，直呼 Holy God 在！若是砸进国道，恐怕不堪设想。但灾后复原，恐怕还有一段路要走。记者杨轩、范雅乔综合报道。